我们是 SNH48 Team S2。 接下来神圣的时刻到了，我们的升舱仪式嘟嘟嘟嘟开始。三二一，零点五。哎，好吧，谁呀、啊？哪位？哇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哇，他好像人气很高的样子，是吗？很帅。谢谢，恭喜这位幸运观众。那接下来我们 MC， 是毛毛这个月的工资又要没有啦。啊，今天我们 MC 的话题是，进了这个团之后，你想跟哪个前辈或后辈学习什么经验？对，或者学习什么东西，反正是对，想跟瑞哥学习 MC， 来由瑞哥开始吧，耶耶，不离不弃，伴瑞同行，谢谢大家，我是 SH48 Team S2 的孙瑞，孙瑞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哇，谢谢，谢谢，啊，新年快乐，谢谢大家。然后我想跟一个人学习“呆”这个经验，就是“呆”这个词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觉得小钱是我们团里应该是最呆的一个人了。然后呢，我就举一个例子吧，因为我觉得我自己的智商还算高，所以我就想跟小钱学学怎么呆。小钱真的太呆了，他平时你知道吗？他平时刚起来就是傻，呆就是傻的意思，但是我说的太好听了，就是呆。然后呢，他平时在中心的时候呢，就是那种一脸一直都是那种半睁眯眼，就感觉像睁不开眼睛是那种很呆。然后有一天他继杨大哥之后又发生了一件事情。哦，没有发生任何事情，就是、很平稳，我每天过得非常的安稳。你知道吗？他就是因为受骗了吗？不是，已经怕了。然后有一天呢，我正在外面出通告，然后呢，他睡醒了之后呢，突然间给我打了一个电话，然后用他那个刚睡醒的那种呆的声音，然后说：“喂，孙瑞。”然后我说怎么了？他说：“我那个手机卡，然后现在说到期了，是吧？然后让我下去交费，你说是不是骗我？”然后我说不是，然后呢他说啊，那好吧，那我下去交了，就很呆的一个人。就是我觉得现在受骗受了，怎么会就是遇到这种事情还要再打一个电话问一下别人？所以我就想看，因为他很可疑，你知道吧？我现在警惕心很高。然后他打电话过来跟我说我手机欠费了，然后新的一年要到了，你要买一个新的套餐，然后会寄一个什么账单过来，要让我本人签收，而且还要我拿身份证下去，还要我交240块。然后我就想说完蛋，这件事情不得了，绝对是件大事。所以我就想说又要被骗了，找了我身边最可靠的小马商量了一下这件事情。然后我后来我去楼下的时候呢，我还特别聪明，我就想看看这个人，他说他寄快递，他到底拿什么东西寄。结果我就躲在食堂，然后通过食堂的那个玻璃偷看他，傻吧。然后看到他那个是一个邮政局的那个车子，就是那个 EMS 啊，然后是那个邮政局，是一辆绿色的小车过来，我就说嗯，精彩精彩，谢谢大家。哇，好棒。就是总结一句话，是谁的错呢？都是杨大哥的错。大家好，我是 SN48 的冯小飞，谢谢大家看今天公演。小飞飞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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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王小飞，
然后谢谢，然后那个想要和前辈们学些什么的话，其实就是不管哪个前辈，然后都想学一些很好的东西，然后呢，然后就是都想学一些很棒的东西，然后我现在暂时觉得他们太棒的优点比较多，我想不起来。不，是我们要向前辈您学习。哎呀，但是我觉得就是最好的一点就是可以想要和孔阳英前辈怎么学变美。我觉得孔阳英前辈是世界上最美的人。太难了，这太难了，你还是。然后那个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 SH48TMS2 毛毛李雨琦，谢谢大家。毛毛，最美女人就是你，国外骑士在这里，拯救我的小公举，新的一年陪伴你，李雨琦。谢谢。谢谢，我呢其实一直很佩服吕仪，在吗？对，因为每当我套路他的时候，他都说，就是我每次，哎呦，没有每次套路他，就是我有一次套路他的时候呢，然后发现我们队所有人都很喜欢他，就是他每个人都去套路，懂吗？就是比我还厉害。其实是他套路的我们。对，我发现了，就是我去套路他的时候，发现他每个人都很喜欢。你有什么好咳的？都不知道自己绿成啥样了。瑞哥，我要告状，你知道他那天怎么套路我的吗？就是我坐在车上。套路你？怎么泡我的？嗯、就是我本来就是坐在车上回来的路上嘛，然后他突然给我发了一句：“我想你了。”重点是秒撤，你们知道可以撤回的吗？秒撤。哦。咦，我好会了。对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你本来是要发给谁的呢？你是不是发错了？他说不是，没有。不是，我怀疑吕仪下一句是少年玩心嘛。再下一句，外面风很大，你要带我回家。而且人群当中为什么有个孙瑞是绿的？哎，啊、小鹏，你那染发膏染绿色染发膏借他用用。对，我就说你是不是本来要发给瑞哥的，发错了，发给我了。他说没有，没有要发给孙瑞。他说的。哦、心都碎了。然后他又发了一遍，我想你了。哇！哎呀！好了，知道了，我知道这个事情了。嗯。行，知道了。嗯。谢谢大家，我有点害怕。大家好，我是 SH48TMS2 露露世子轩，谢谢。谢谢。同了，谢谢。嗯，谢谢。我最想学习的是允云的那个，就是笑里藏刀，是吧？是那种泰山崩于前面不改色，就是不管世界发生多大的事情，就这个国家那个国家今天又怎么了，我们每天都在看年度大戏，允云哦只会抖嘴唇。林姐她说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乐乐，你想知道明年的今天是你的什么日子吗？我想知道我还能不能活到明年的今天。
就是不管遇到什么事都好像跟他没有关系，不 care。 他有关系，他只是在心里想，你知道吗？走内心戏，走内心戏的云姐。对，还是想学习，内心戏特别足。其实他内心已经有几百条弹幕在发射了，只是他不说，只抖嘴唇。对，弹幕怎么可能是有几百个刀子已经在捅了。对，想学习一下这种永远都不会有任何波动的这样的一个状态。只不过你不是我想波动的那个人。云姐太会了，云姐不得了。这我在家天天听一些什么话吗？就是这种一般不说话，说起话来吓死人。好可怕，大晚上大过年的，大过年的是不是有点撑得慌？谢谢啊，就这样，谢谢大家。耶、yeah ！我是草莓文晶晶，我的眼睛亮晶晶。谢谢大家，我是文晶杰。拜拜。谢谢谢谢。文晶杰，新年快乐。谢谢谢谢。然后呢？文晶杰。谢谢谢谢。文晶杰。谢谢。哎，我最后一场公演，我跟你，他就在这儿。我跟你说，你学那个宠辱不惊，就是刚那位。万金姐，万金姐，这才叫淡定。就是不管喊什么，都是走嘴不走心的那种。走完之后，哦，温静姐，他说啊，真的，每次回来，就是。公演真的是每次回来都有新感觉。然后呢，我特别想学习的一个人是大 C， 因为我觉得大 C 真的是一个很有才华的人。对，很有才华，很有语言艺术的一个人。就是大 C 是那种不经意间能让你笑一整年的那种人。对，而且大 C 最近在养病之后，咱们感觉都少了好大的乐趣。 对，你不让我回来没看见大 C， 我的心空了一块。对，就那个什么最野的狗，最烈的酒，养最野的狗，喝最烈的酒，养最野的狗。对，而且一定要那种酒，就导致今天我们都被大 C 的口音传染了。然后今天说那个什么呀，火拖叶，拖叶，就说那些，哎，反正等大 C 回来，真的很一定要跟他学习一下。谢谢大家。耶、yeah ！上上打折啦！五折五折五折！大家好，我是五折五折涵，很高兴今天能见到大家。在哪儿呢？谢谢。然后我最想跟，其实我一开始也想跟云姐学习，后来我临时改了一个，想跟洛洛学习如何开车，因为我觉得她真的很厉害，就每一句就出口成章，对吧？然后就很羡慕她，就是一下子脑袋里面能想到很多。当然就是每次过生日的时候，他也会说很多知性的话，就特别感动。就我想讨教他的嘴巴。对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Team S2 的孔霄云。真名利，谢谢大家。快乐！小一宝宝，跟我回家，跟
耶、谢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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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新年快乐啊，大家又老了一岁，哎，啊，那个，你个蘑菇头，你笑什么呢？啊，很开心哦，今天。来到姐姐这边来，很开心是不是啊？给大家亮一下发。然后，我一直都想，哎，赵恒倩不在吗？在呢。啊，我一直都想跟你学那个，就是我是什么大钳子，快用大钳子夹死我的那个。你看，我看你吓死，不是夹死。我可以再让你说一下啊。我现在把这个那个 CP 交给你，让你说一下，待会儿还给我啊。好好，那我编了一个，你要先你听一下合不合格、啊？你别编了，你这一声我是大什么那个子的什么，太吓人了。大什么子？哎，大蛾子。哎，不是这样的，小蛾子，感觉就很欠打，你就别说什么什么。不不不，我肯定不说这些。那个大，没有。那说他就像骂人。没有，你听我说，真的很棒。哎，你那个说一下你的那个是什么来着？谁敢与我真诚，我用大钳子吓死你。谁敢与我真诚？哎，没让你们接呢，等会儿。动作是什么样的？一二三。谁敢与我争宠，我用大板牙。说来啥？我只能说你那个是真吓人，你那是真吓人，你那是玩命的，在吓死宝宝了。谢谢大家。Yeah. I want you money money money。大家好，我是 SH48 的钱明婷。我之前也想了想，说我要想学他那个大钳子然后小钳子的，结果后来想想确实没你吓人。输了吧？输了，至少现在身上没有任何一个武器可以跟你这个东西匹敌。然后我后来我又想了一下，就是感觉自己的 catchphrase 吧一直都很俗气，都是那种什么 I want you 我想要钱钱钱这种东西。你是挺要的，你都知道了。然后就想说学一个吕一的吧，因为我记得之前吕一有一个长版的 catchphrase， 就是谁是你的女一号，是你心中的女一号啊？谁是你心中的？想做你心中的女一号？对啊，就感觉这种很玛丽苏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想要一个，就是谁是你的优乐美什么这样的那种，这样子的。哎，不是，你比较适合那种谁是你的康师傅的那种。你求你用用黑人牙膏吧，别在这边说了好吗？啊。然后就想说改一个那种 catchphrase， 然后跟后辈学一学，就是那种特别特别甜特别酥的那种，就是那个广告是怎么说来着的？谁是你的优乐美，你是我的优乐美啊，想把你捧在手心里。突然一个周杰伦版，你很有磁性哦，快点。然后或者是什么什么一达要两颗、哦、我知道我是你的什么啊好了我知道了，你们要说钱宝宝啊，我是你的什么，钱宝宝
不对，你们说错了，我说我是你们的什么，然后你要说你是我的钱宝宝。他问的是我是你们啥，他变成杨大哥了，真的，他们逻辑不清。好了，谢谢大家。耶、大家好，我是 SH48 的陈思，很高兴见到你们。耶、哎呀，天哪，我今天弄成这个鬼样子你还说好看，我都不愿意上来。其实本来，哎，谢谢。没见大家了，就很想弄一个特别就是性感的头发再过来，但是就是平常都一直是直的嘛，然后今天就想做一个特别的给你们看，结果就卷了一下，结果就变成这个鬼样子了。哎呀，还是很可爱的，就喜欢你们这种没有眼光的啊。喜欢跟谁？哎，你不要一直摇头好不好，你再摇头就给我滚出去，因为我刚出来，本来很久没跳就很没自信，他就在这看着我，这样。你厉害哦，想住哪家医院选好了吗？我就没什么想学的，因为我自己都会。唯一想学的就是想向小爱学，你怎么那么爱我呀？哎呀妈呀！谢谢大家。我对你爱爱爱不完。大家好，我是 SH48 Team S2 的小爱陈光慧，谢谢大家。小爱，新年快乐！谢谢，新年快乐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说到想学什么，我想要学习怎样才可以像思思那么性感呢？哎呀妈呀，思思来一个。我今天这个头发是比较失败的，我明天性感给你看。好，希望你可以在性感的路上。你这不是性感，是耍流氓。因为你刚刚都是笑我。希望你以后可以正常一点，不要像刚刚那样。我听到没有？我不同意。谢谢大家。白玉微霞，双语陈爵，大家好，我是 S48 Team S2 的陈爵，谢谢。陈爵。是明天哎，谢谢。生日快乐！谢谢。陈爵。谢谢。陈爵。谢谢。生日快乐！陈爵，生日快乐！虽然早了一点。等到你生日过生日再说。妈呀，还没，我们穿的都一样哎，里面。哎，怎么回事？就刚刚你
你们不是看过的那件衣服吗？不是了，我想逗他笑一下了。你吓死我了，还逗我笑呢？就是那个很感动，谢谢大家。哇！ Yeah. 要学什么？就是，哎，我都忘了被你们一下。准备好的那些，哎呀，一下子忘了。没事，慢慢来，缓一缓。就是想学大家，那么暖心吧，因为实在想不起我刚刚想说什么了。然后，我希望新的一年可以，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好。然后呢，像大家一样暖心。然后呢，也像丹妮要放案件，不容易那么伤人。真假的？我怎么了？我干啥了？我啥都没干。我不是跟你说一句生日快乐吗？不是说你对我了，就是，很完美的案件，很喜欢你的风格。哦，谢谢，谢谢，就是这样。耶、yeah. yeah. ！大家好，我是 SA48 Team 的徐兆业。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公演。赵烨，新年快乐！不成，又想听这种，对，啊，对，你干嘛呢？新年快乐！谢谢。赵烨，谢谢。赵烨，谢谢。赵烨。谢谢，你们真可爱。我想祝陈爵今年有所成长。你先把你自己祝一祝吧。可以祝我吗？哎呦，干什么？跟大公鸡一样。这是你们胃部都不会做，还说我半斤八两。云姐，你还说云姐？云姐，你不觉得你被侮辱了吗？没有啊。他没有眼光而已。云姐，你要跟他一起做，他其实也不会。做什么？世纪大 PK wave。做哪个？两个平板的 PK。感觉像斗鸡。来吧，来一个，来。哎呦！好，不错。你来。腿加油，把你胸挺。我已经看到了结果。测一测，哎对，你别支着了，支了也没有用，手松开，这样是不是大一点？没有，并没有。哎呀，咔嚓，咯吱，来吧，我要开始了，谢谢。三，哎姐姐那个是不是做的越大越？对，你就尽量往大做，对。演技走心，走心，很走心，很棒。不是这个话题，是这样的。现在那个，我特别喜欢，别喊了，赵寒倩，夸你。我特别喜欢赵寒倩的嘴，你夸我一下。哦，你长得好好看。然后我再学一下云姐。嗯。再夸我一下。你真美丽。啊、哦，不是，等下，你最性感。你长得波涛汹涌。对，这个终于还回去了。对你长得波涛汹涌，那个真丰满。你现在双目放光，我下一秒让你双眼无神。我跟你讲，其实你不在的时候，云姐跟我可好了呢。真是这种人，怎么可以到我们队来呢？把他头砍掉。好可怜，饶了吧，还用大价钱去吓人你。云姐她欺负我，人家最多挖个眼珠，你要把人家头都砍掉。吓死！好，谢谢。耶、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Team S2 的蒋云，谢谢。谁呀、啊？哎呦，天哪！大过年的，何必这样折磨自己呢？重新来。
你给他弄个那个鞭炮，那鞭炮齐鸣的那样。你们帮我盯着啊。嗯。嗯，快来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48TeamS2 的。好。不管你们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48TeamS2 的蒋云，谢谢。谢谢。要学习。其实我是想学习像思思那样，就是傻傻的，天不怕地不怕的那种样子，记好了。其他的也没什么想学的了，记好了。我跟你说，思思怕你。对，你对，已经很厉害了。我跟你们说，其实我也很怕我自己，懂不懂？他生起气来真的很吓人，懂不懂？对，他怕自己，他怕你这张可爱的双眼一会儿就变成了。他刚刚弹幕写了无所畏惧，云姐你的尊严，你的地位受到了伤害。云姐，你必须让他可爱的双眼变成死鱼眼。我只想说，上面是男的女的，这有不同的对待方法。那、哎、男的怎么样，女的怎么样？不是，是男的还是女的都要把它变成不男不女的。好了，谢谢。真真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圆圆圆颖真。圆真。圆颖真，新年快乐。谢谢。谢谢，新年快乐，小圆圆，谢谢，嗯，我最想学习的是肖音姐的自信，就是我有的时候会很自卑，但是肖音姐为什么在无时无刻都觉得自己是最美的，我就好想学习一下，嗯。就是因为如果你不是站在台上，在私底下其实比肖音更加的自信，这样是我平时会给自己洗脑，因为有的时候人太自卑了，不能这样，就是这样。怎么现在大 C 的口音？刚是什么？你很了解我。嗯，就希望能够学习他自信，就是能够也在舞台上那么自信吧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的袁丹妮，谢谢大家来看我们今天的公演。谢谢。嘉宾路上看丹妮，元旦放假只为你，元旦你好，元丹妮新年快乐。谢谢。哦，对哦。元丹妮新年快乐。谢谢。欧耶！谢谢。谢谢。也祝大家元旦快乐。正好哦，好像我的名字哦。啊，对，元旦你好，哇，好笑。没有，说到要跟谁学习啊？其实我一直很想跟于真学习。你要跟我学习什么？我就喜欢你这种，该神经病的时候神经病，可以该开心的，就是很愉快嘛。然后，可以收起来的时候就可以收起来，很收放自如。偶像包袱呢？对，就是那种没有偶像包袱的人。对，我觉得很棒。哎，我们一分钟想改推了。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。
谁敢与我争宠，我用大钳子吓死你。吓死宝宝了。大家，那等一下还没喊完呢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Team S2 的赵寒倩，你们可以叫我小钳子。不要每天。小钳子。你们也 Happy New Year！ 然后，我想向云姐和丹妮前辈学习。他们两个有什么共同之处？你知道为什么不想向你学习吗？我不想知道。那我也要说，就是你动不动就，是不是？我不是这样的。就是这样的。我是就是这样的。上面那个弹幕写的疯狂怼前辈，他上次也写了，没事。因为我是后辈。因为那个就是丹妮前辈吧和云姐前辈想要学习的方面还不一样，就是丹妮前辈和云姐吧两个人都是会怼别人，但他们怼的方式不同。云姐呢就是站在那边突然插你一刀，他之前前面都全部都不讲话的那种。丹妮前辈他是跟你讲啊，但是他讲着讲着就突然来一句，一个是不是丹妮是那种，云姐是突然捅你一刀，对对，丹妮是摸着你啪一下捅你一刀。有这么恐怖？就前面几句话是好的，突然啪一下。深有体会。是就丹妮前辈每次都就他不是，是因为你自己太傻了，你怪我。没有，就是不是化妆间有那个镜子嘛，然后有些时候丹妮前辈在后面做造型，他就目光老往我这儿瞟，然后我就跟丹妮前辈是不是一直看我，是不是喜欢我？丹妮前辈，你是不是傻？是傻呀，我又不是看你，看错了，眼睛有问题。真的，我真没有看你，其实我在看你旁边的旁边，你旁边坐谁来着？那你目光看着我干嘛？错觉，那不是丹妮散光。那你怎么知道我散光？我真的散光。我跟你说，你每次好像觉得我在看你，其实我在看你后面。你后面有个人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你转过去看看。啊。完蛋了，这所以说你傻，你还不信？对，我跟你们举报，丹妮前面每天都要说我傻。我昨天没有。反正你一见到我就说我傻。好，行，我下次说你笨。是挺傻。谢谢大家，就是这样子。耶、yeah。欢迎大家来观看我们 S Day 的新的旅程公演，然后也祝大家2017年新年快乐。然后，请欣赏接下来的 Unit 曲，谢谢。